两分打不打吧？还打吗？干？那个啊，啊，这叫两个锅，啊，你认识啊？哎呀，不认识，但是信息搞错了。等一下用我手机吧，要不然传来传去也麻烦了。我
我也想搞，那我也在拍，但是我这种是想拿去拍玻璃的。哦，你不要不要，就正常的就好了。老板，上次过来路过这里，那里没有开门，我以为你搬走了。哦，原来你搬来这里了。搬来这里，那里。哦，没事，我那份不要辣的啊，我那份要辣的。到那个，拿回来第一天就腌的，把龙肉都。一勺分开炒。这份要多少钱呢？35一份。
这是两份的量啊，两份。